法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正考山胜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银雷震开护吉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为显化在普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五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公天下，无影山前对额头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杨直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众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像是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二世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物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请领36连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回将帅，青脸红瓦可神通。何起召集遮日月，头顶身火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。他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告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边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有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亡养邪魔化为尘。修持邪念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首。那我们请前面3位代表哈来做一个好10叩首。那我们手头低低的，各位请显头可以点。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起。好，那我们跟着后学一起念哦。愿将此功德，愿将此功德，回向给谁？可以念出来，也可以静静在内心哈。回向给。愿生弥勒净土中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便见持罪
尊荣，莲开变见十尊荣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在随菩萨下阎浮，在随菩萨下阎浮。好，我们底层手放下来，鞠躬，好，感恩上天。好，各位前贤请坐下，感谢各位。